杂。今天我看了一下日历，发现既然已经是处暑嘞，是秋天的第2个节气，那是不是也代表炎热终于要离开了呢？2022的夏天，我和美丽的番茄小姐成为了真正的朋友。所以呢，在像夏天的秋天里，要再分享一个我在过去炎热的日子里非常喜爱的番茄沙拉。选择一款或多款你最爱的番茄，可以是任何形态、任何品种。切开它，露出里面漂亮的横截面，平铺在盘子里，再调一个油醋汁，葡萄酒酿造的意大利黑醋，自带醇香的酸甜口味，再加入适合凉拌的特级初榨橄榄油。如果你想要更甜口一些呢，还可以加一点蜂蜜或者枫糖浆。搅拌均匀之后呢，我们再来一点盐和黑胡椒调味。在这期间呢，我们可以不停地尝试和调整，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油醋汁口味。那这组油醋汁呢，跟小番茄是非常搭的，我会在中午或者下午吃它。晚上想小酌一口的时候，我就会多搭配一个这种意式经典拼盘。最喜欢里面的威尼斯萨拉米把小番茄包起来，它们真的非常的默契。除了黄色的樱桃番茄呢，这款黄色的也非常好吃，皮会更薄，酸度也会更低一些。在最后呢，也推荐一部我很喜欢的电影《白日梦想家》，它是一部带着喜剧色彩、很温暖也很励志的一部非常美丽的片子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祝大家都能美梦成真。